dry. Do you know I'm looking? And I can't help but smile. Do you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? You put my favorite song on, I put my feet up, and we just sing along. And I can't help but feeling, just loving this moment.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? I'm loving this moment. Can we stay here together? 先用这样。出来了，好香哦！对，不行啊，还不能关。打架了。完蛋了，他们的也好的啊。他说这是什么东西？很好吃，很好吃。但是少一个味道，什么味道？胡椒的味道。我们后面还没，我们还有，对啊，然后美乃滋，这样吗？对，这样子，然后再这样子。好。对，这样。哇，好，然后再换横的。哇，这比较漂亮。真的，这个比小的漂亮。真的。然后海苔粉。鲨鱼。好像很棒。是。完成了，完成了，耶！的日式炒面，超大锅，噔噔，特大号日式炒面，看起来很气派耶。这样好像大阪烧。对啊，我觉得加蛋这样好漂亮，我让他们去试吃。晚餐组完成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日式炒面，然后还有非常专业的大肠包小肠，好漂亮，旁边还在包配料中。我们的可以不要香菜吗？谢谢。然后还有煮了超久的那个麻油鸡，日式什么韩式年糕，韩式年糕，快点吃一下。自己的炒面自己吃，自己炒面自己吃，还不错哎，真的哦。有日本的味道，应该有吧？原料都日本的，一定有日本的味道。会让我想那个日本跨年那一集。哦，对，我们跨年有在那个夜市买那个炒面，超专业的。这不是香菜吧？大盖子没有，他应该没有帮你加香菜，它是9层掉。对啊，没有那种大的盖子。有大锅盖啊。有。Forever, I watch you as you drive. Do you know I'm looking? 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吃甜点，非常红豆鲜奶，粉圆呢？粉圆失败了。我以为失败煮进去还是可以。口感不好啦，就中间不够熟这样。在挖什么化石之类的？对啊，对啊。哇，好厉害！你这样，好乖啊！不行，哎，你确定不丑一？不行！你要挑战自我。你等下按着给它发出来就好了。真的很厉害。丑二，又腐了丑二。会不会死在叔叔手上？我觉得他已经骗在这里了。我觉得不是叔叔死，就是小菜死。他已经这样了，不会到我。等下死的就是你，因为我还有手。他要倒了，他要倒掉世界，不会到我。那我可以丑一嘛，对不对？可以。那你要按稳啊！你要给它按稳哦，按稳哦。你放开手就倒了，那个也是。来喽！这可以丑一了，谢谢杰森，谢谢救我们，谢谢杰森救我们。现在是晚上大概10点，然后这里的热水是供应到10点，所以有点赶。可是大家就赶快排队去洗澡。然后我们刚发现就是今天的天气非常的好，所以晚上可以看到满天的星星。然后现在就要用叔叔的
Pixel 6 Pro 去拍星星，有吗？我们现在准备要吃宵夜了。然后从那个冰箱拿过去，拿到我们的营地。我觉得来露营啊，就是一直在吃东西。露营永远不会饿啊！露营的时候。对。然后你看我们的营地晚上超美的，好亮哦！你看旋转木马，对啊，看得到吗？有亮光。Makes me restless, waiting for love, waiting for love. I don't know what else I can do, it's hopeless to be holding on to you. Hopeless to be holding on to you. 现在已经是11点半了，所以我们要准备要就寝了。对，今天过得还蛮充实的。从跑外鼻孔有。好啦，晚安了。这也是日本原装进口高级帐篷。大家可以猜多少钱？我们听到价钱的时候，我们有点吓到。可是我没有吓到，我觉得它看起来就这么贵啊。毕竟我真的就是露营界的菜鸟，我以为这种东西最多可能就1万出头而已，结果它要2万9，要3万块了呢。但它真的很大，因为你看你站起来，你也不用屈，就是你也不用那样子弯着腰，刚刚好，而且还蛮大的。哎呀，你要去拿行动电源进来啊！我刚放屁了。啊！打行动电源。要吃早餐了。我本来想要2盘的，然后早餐的话就是先清粥小菜，也没有多清粥啦，也没有多小菜啦，很多小菜啊，很厉害的小菜，真的超美的。你看，你要吃顶多，真的很厉害。而且你不最喜欢吃清粥小菜？来吧。是搞什么鬼？对啊，就只能把它按住抽出来。没有了哎。叔叔，你把它按住抽出来啦。那个阴暗的啦，不然你按住，按住抽出来，按住的，不能按。它已经下面应该有机会，按的搞不好自己就按的。这个有点危险呢。那个一定。你不要弄那个啦，你拿下面一点的啦。下面一点啊。第7层那个。那个应该。脱衣服。叔叔你要脱了，好可怜哦。你真的很奇怪，昨天那么冷，你穿那么少，你看赌服输了。那你要跟我一起脱啊？你刚脱了一件了哦。最好是有脱了。我刚才把这外。不行，我们刚才已经说了，好，脱。不能穿起来，不可以穿起来。穿的可以露胸啊，可以。对。然后再来。这样没有露胸，不行，叔叔你也犯规了。你这样我们没有收视率啦。对，没有他们没有收视率。